上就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今天给大家介绍的是千年木的养护。菜千年木啊，是龙舌兰科龙血树属植物啊，植株树干呢小而直立，叶片呢也细狭如剑状，叶长是30到40厘米，叶宽啊是不足1厘米，微风吹过呢都能轻轻的晃动啊。其吸引人的主要是这个彩色的叶面，颜色鲜丽，五彩缤纷，最独特的就是它的多分枝了，每个枝上发出密集美观的叶片，让其的观赏性更高。而且千年木净化空气的能力比较强，能够吸收多种有害气体啊。但其实它的养护并不难，一点就是光照了。千年木啊，必须放在光线明亮处啊，室内室外都可以。长期放在没有光照的地方，叶子上的彩色呢会退化，同时啊叶片会发软不挺拔，严重影响其观赏价值。但要注意的是啊，夏天中午不能接受阳光的直射。第二点就是温度了，它适宜生长温度啊在20到35摄氏度之间。如果低于10摄氏度，我们必须采取保温措施，否则容易冻坏。我们可以用保鲜膜啊将它包好，当气温回升到15摄氏度左右再给它揭开。第三点就是浇水了，千年木对水分要求不高，盆土湿润点也可以，但是就算你半个月啊忘记浇水，盆土干燥点也没有大碍。一般遵循的原则呢就是干透再浇，不宜积水。第四点就是湿度了，千年木对空气湿度要求高，要在80%左右，尤其是夏秋两季啊，可以往叶子上或者植物的周围啊喷水，增加空气中的湿度。第五呢就是施肥了，在生长期，生长期呢一般是指气温上升到20摄氏度以上的时候，可以做到薄肥勤施，每周施一次啊，以氮为主。夏秋两季呢也可以施一点复合肥，但是切记啊，生肥浓肥，然后叶面上要是沾染肥的话，一定要给它冲洗干净，以免伤害叶片，影响观赏价值。以上呢就是有关于千年木的养护介绍，喜欢可以点击下方的关注按钮哦。